老哥您好，给您拍个视频。我们先从配件看起吧。配件应该是这些，聚链、导弹、两个加特林。然后这配件都是完全没装过，我刚从那个海绵里面拿出来。没问题。没装过的，磁吸的这个加特林，然后这是配件，我放到一边，然后看一下主体，先看一下关节吧，头部，它是双段，然后灯光是没问题的，很漂亮。然后腰腹的关节，它是双段的，也非常的紧实，基本上没掰过。拿来啥样就是啥样。整体还是很不错的一个情况。对，腰也是这个可以旋转的，然后这个关节是可以动，可以去多方面的调整。这几个小翅膀也是，这两个小翅膀，另一边手也是完全没有问题。然后这个线呢，它是没粘死，就它是那个。可以进行自由的插拔，手也是没问题。然后看一下腿，腿的话也是相当紧，完全撑得住主体的重量，没有问题，很紧实。掰的时候大腿根还是小心一点，建议捏着根部去掰，没有问题。这些都是分件，这四个角都是分件，这也是可以动，两边都是没有问题。然后看一下背面，背面这个，它这里做了特别多的分件，腰的两侧这些小零件都是可以动的。然后这个喷气口，它这里有一些这个片是松的，就是它插拔上去就没粘死。然后这里是没加灯，然后也没什么问题。有些灰了，我待会儿会擦一下。这个煤柜子见谅。整体状况是很 OK 的。然后漆面的话，就感觉这里啊，这个水贴贴的有些皱。就您看，这里有一些不知道当时怎么搞，水贴这有点刮伤的。其他漆面都是没问题的。
然后这个部件应该是黄蜂当时粘的时候，就是粘的有些这个透明件有些不是很亮，就大概是这个样子，但是也不是特别影响，它也是磁吸上去。然后您到时候拿的时候不要用力按，整体漆面还是蛮不错的，我觉得没什么问题。没有损坏的情况，没有损坏的情况，就当然这个脚尖啊，它这个尖锐的地方不免会有一些磨平，然后漆会掉一点点，这个是，毕竟它脚趾尖嘛，然后其他就没啥问题。大概情况就是这样。然后，没有圆盒，没有圆盒，就是全那个定制木盒，但是有这个定制的这个海绵泡沫，上下两块都有，所以打包应该是问题不大，啊，然后大概就是这样。